都包括的在内其的。实因为以先天性心脏病来讲，大概就是有两个，一个就是说看起来会黑，一个就是会喘，大概就是以这两个为主。那当然再合并说，以他整个成长过程来讲，就是说他的体重，成长的状况是不是有照着他的发展曲线在走，这样子。那心杂音的部分呢？心杂音的部分就是说，有听到心杂音可以来找小儿心脏的专科来听听看。一般来讲，我们可以初步可以判断说他的杂音是不是良性的。那当然要做确诊，还是需要用心脏超音波来看。那常常都是在什么样的机会之下发现小朋友的心杂音？大部分的心杂音就是说，他可能生病，他可能小朋友生病去看诊的时候有被听到，来转介过来的，或者是说以目前来讲，像台中市就是会，入学之后会有一个小儿童的学龄前的健检，那这一种也是可能会有听到杂音再被转介过来的。